大家好，我们现在来到了花莲新城的海岸保安林。那我们台湾山林复育协会在这几年呢，协助林保署花莲分署呢进行海岸林的复育。那这个复育的目标呢，其实是我们看到了现在木麻黄林，那这木麻黄林呢，过去是我们海岸造林的一个蛮主要的树种，但是呢，木麻黄林呢，它其实木麻黄的寿命呢，在30年左右呢，它就会开始倾倒。那我们看到了现在这一棵呢，就是这一次今年的台风倾倒的木麻黄。那木麻黄在海岸林倾倒之后呢，它会产生什么样的一个变化？那我们看到了前面的这一些所谓的羽状叶，这个就是非常有名的，叫做银合欢。那这银合欢呢，就是我们在木麻黄林它倒塌之后呢，一颗一颗的这个倾倒之后呢，那木麻黄呢这个银合欢呢就借着这一个破洞呢都跑进来，所以呢我们镜头可以带一下，我们看一下。所以我们看到现在目前这里呢就是当木麻黄倒下来之后呢，就有这个大鼠草，也是外来种就入侵，形成一个像这样的一个草生地。然后你看到了，在大鼠草夹杂在大鼠草中间的呢的羽状叶呢，密度非常高的这个银合欢也跟着进来了。但是呢，我们看到这个草丛里面有一根一根的红色的竹竿，大概间隔1公尺的呢，就是我们现在在进行所谓的生态控制，以这个花莲的这个潜在森林就是海岸的潜在森林呢，应该要有的树种呢，我们进行这样的一个复育那我们在去年11月种植，那我们等一下呢进去到这里面来看看在这样的一个种植的变化树木成长的状况。好，那我们跟着进来。进来的时候这里呢我们就是在去年11月的时候跟花莲分署呢，我们进行了这样的一个复育工作。那这里的复育工作，我们种植的这些原来在地的这样的一个从内陆林内陆的森林呢，一直延伸到我们的近海的地方因为这个地方呢是一个海堤的后面海堤后面呢它的植群呢还是会比较偏向，因为它受到海的影响是比较少的但是呢它就会比较偏向内陆的植群那这个内陆的植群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呢是我们种植的，这是无患子那反应状况非常好。那这里呢是干花龙那这个呢是色叶龙那我们再过来看这里。那这一棵呢，是眼替后期的菲律宾龙。那在草丛里面，虽然草非常的多，但是呢不影响它的生长。这一棵呢是皮孙木。好，那我们再往这边看，那我们也夹杂了种植了这些先驱的植物，像这一棵虫史，那以及后面你看到了这一棵也是我们种植的虫史。那在经过1年的时候，它已经长成这样子那旁边呢也有这个林果龙还有这一棵这一棵是石破那我们在刚刚我在这样一转身360度的过程当中每间隔1公尺大概就有一棵这样的树苗。也就是说呢我们在进行这样的一个生态控制生态的方式呢，去处理在木麻黄倒塌之后，怎么样恢复成原本应该要有的自然的森林那我们就采用在地的树种。那我们在这边呢，树种有将近40种左右，然后呢，以每间隔1公尺的方式进行种植。那现在目前因为呢这样的一个在地的潜在森林的树种呢，它是非常适合这里的环境条件以及这个气候所以呢，它们现在目前生长状况是不错的。那我们随着时间的变化，然后还有加上森林的演替，虽然这里有大鼠以及银合欢的入侵，但是呢
好，经过了一段时间的变化，这些树长起来之后呢，它就会再恢复成原本应该要有的花莲的海岸应该要有的自然的面貌。那这是我们在进行花莲新城的一个这个生态复育现在目前的现况。